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或谁导读？诗婷可以开始了吗？可以的，9点了。恭诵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知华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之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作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系，稳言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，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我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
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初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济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尊莲座，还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尼常持念，贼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两遍得超生，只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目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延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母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得喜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刺青诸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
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重阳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无妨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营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鲁迎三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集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尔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。3灾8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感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迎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武为将帅，青岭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照起这日月，头顶森罗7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无妨敕令记下身。周武南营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
只练一遍神通大，只练2遍得超生，只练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按响起舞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明华。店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子仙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无形大德，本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万物生命安全，自守自导，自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忏悔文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有无始贪嗔痴，皆有无始贪嗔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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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人师晚安，各位贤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默写导读到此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平安。谢谢，感恩灵刃慈悲啊，感恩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各位灵刃、各位护灵刃慈悲，各位点传师啊，各位各位护灵刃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神灵刃、红灵刃、陈灵刃，晚安，晚安。